本节目含有一定惊悚悬疑元素，请心理承受能力较差者选择性观看。节目内容或有虚构成分，仅供休闲娱乐。求求你们别杠啦！我知道很多观众啊是工作党，但是也有不少学生也在看我的视频，从小学到大学的都有。所以现在估摸着九月份初，那应该是差不多大家都得开学了，对吧？陆陆续续的都应该返校了啊。那么这一期我们就趁着这个时间来讲一下跟校园有关的奇闻怪谈，感觉是再合适不过了。看看听完这些故事呀，你还敢不敢回学校？那我们开始今天的异闻录。第一个故事是由仙儿 Wilda 这位观众分享给我们的。故事的讲述者其实是他的一个高中同学，那个同学是一个艺术生。艺术生大家都知道，在高考之前是有一段集训时间，他们就一起住进了美术学校。因为那个美术学校它既是培训，但也有住宿在里边。学校呢不大，也没有什么操场，总共就有几栋楼。宿舍楼呢也总共就四栋，左两栋右两栋，分别是男寝室跟女寝室，很简单的构造。由于集训到最后啊，为了冲刺最后的艺考，他们都会每天晚上学习到练习到晚上九十点，甚至有时候到十一二点才能够结束集训，再加上要洗漱什么呢，总之会特别晚。他们宿舍呢又属于动作特别摸索特别慢那种，所以通常啊他们宿舍弄完别的宿舍都已经熄灯了。那即使是有一天晚上呢，这几个女生呢是在走廊门口弄完洗漱之后聊聊天还没回去。这个故事的讲述者也就是这个主角，他当时就是一手拿着盆，一手拿着一个手机，突然他就发现对面的那一栋宿舍有个窗口，窗口边上就坐着一个女生。按道理说这个宿舍是一个男生宿舍，所以他们当时就还在起哄说不知道是谁啊敢把女朋友带到寝室里面去的。但当时总觉得有什么不对劲，这不对劲啊不是说那男生带女生进去不对劲，就是说他看到那个画面感觉跟自己熟知的宿舍不太一样。但几个人又仔细看了一看，确实就是一个窗里面窗边坐着一个女生。那胆子小的那个 B 呢就偷偷站起身来又瞄了一眼，确实是在那儿。他又蹲下来说赶紧跑，咱见鬼了。几个人呢当时也是被吓得莫名其妙，捂着嘴呢都跑回了宿舍，全体跑上床瑟瑟发抖，毕竟当时几个女生胆子也不大，过于紧张啊，也不知道自己当天晚上是什么时候睡着的。第二天起来之后大家都就没有再提这件事了，怕互相吓到对方。可是从上课结束之后，他们几个人从房间出来瞄了一眼对面的楼，确认了一下，对，确实是男生的楼。但怪也不怪在那个女生为什么在那儿，而是看见呀，从他们宿舍这个角度看到那个男生宿舍根本没有一扇窗户，全都是门，难道这是传说中的鬼打窗？下个故事来自于 XEN 自然这位观众，他要说的事儿啊，其实跟鬼神无关，但对他来说却是留下了不小的心理阴影。大概是在初三那会儿，因为他的父亲常年在外地工作，他的母亲呢，也是因为有时候要去看望一下他的父亲，他自己啊，通常比较独立，就一个人在家里面待着，没人管的时候呢，他最喜欢的做的事情就是通宵去网吧。有一次呢，就是连续好几天晚上都通宵去网吧，可是因为白天还要上课，来回几天确实顶不住了，所以那一天凌晨三点多决定不通宵了，回去吧。他回家路上呢，就经过一个比较窄的巷子，经过巷口的时候，他就已经注意到有个人在巷口好像盯上他了，因为他往后走，这个人就跟着过来。这观众当时就在想，他是特意跟着我的吗？于是就故意在那几栋楼之间绕了几圈，发现哎，甩开了，决定安心的往自家那栋楼走。可上楼之前呢，就是上他们那个公寓楼之前，他还是想确认一下到底这个人是不是冲自己来的，就回头一看，这一看发现那个巷口啊，那个男的慢慢又冒出来。看见这个人进了公寓，也就是看见这个观众进公寓之后，赶紧快步走了过来。他当时一下就机灵了，但是全程装作正常上楼梯，直到确定拐角消失在这个人视野里，他才开始一路狂奔上去。他家那栋楼啊，三楼是个店铺，三楼后边有一个平台，与楼梯啊有个铁门相隔。他拼命的拿钥匙开了门之后，
打开，钻进去之后赶紧关上，拿了块砖头隔着铁门，就想等那个人过来。可接下来他又听到他跑过的那个楼梯下面也传来了飞奔跑上来的声音，他自己当时就吓愣了。虽然他是一个体育生啊，其实平常打架斗殴也不少，但这个时候他真的是被吓坏了，手里的砖头一抖，赶紧跑。不过他还跟我说，第二天他还想带几个兄弟去蹲这个人来着，结果没蹲到。下个故事来自于南希子这位观众。我们其实每个人上课的时候啊，那些老师总有一些是特别爱给我们分享故事的。我记得在我们25期的时候，哦，我以前的那个朋友部长，对不对？他来做客，他就给我们讲过他的一个美术老师当年在艺考时候，不对，当年在艺术培训的时候经历的一些故事。那么我自己在上小学，我的体育老师一旦下雨啊什么的，如果他的课不被语文老师、数学老师吞并啊，那他就会给我们讲讲鬼吹灯。那么这位观众也一样，他小学语文老师很喜欢给他们讲故事，而且都是他的亲身经历。这个老师读小学的时候有一段时间就听别人说过附近要建一栋新楼，当时乡下都是住矮楼，所以这房子一建呢，马上住满了人。这房子刚住满人之后不久就开始出现一些奇怪的事情。一开始是响动，第一天晚上有人就听到楼道里面传来了一些高跟鞋的声音，因为当时农村其实没有什么人会去穿那种女士的高跟鞋，正好呢窗户啊是对着走廊的那种楼，有人呢就打开窗户往外探，看一下是不是有人有女人来了，但是发现并没有，所以觉得没啥，不就几股冷风吹过来吗？高跟鞋的声音也听不见了，那就关门继续睡觉。第二天晚上半夜的时候，一道刺耳的婴儿的哭声又吵醒了这个老师，这个声音啊持续了很久很久之后才消失。不过当时他老师还小，白天玩累了，晚上因为太困也没有搭理这些事儿。倒是再过一天起床之后，居民们都在楼下讨论这件事儿，看来这一次是大家都听到了。也同样原因啊，没有什么女人也没有什么小孩住在这儿，都是一些打工的农民，大家都非常纳闷说，哎，你听到对吧？是我听到了。那你听到了吗？哎，我也听到了。这谁家小孩啊？这没小孩住呀。都在讨论，都不知道这声音的来源到底是谁。到了第三天晚上，那个婴儿的声音跟高跟鞋的声音同时出现了，这一次还出现了一个女人的声音。这是那种女人哄小孩的声音，说，哎，宝宝不哭好不好，不要哭了。那婴儿依旧在哭，哄了一会儿，那个女人就生气地说，我叫你不要哭了。婴儿的声音停了一会儿，又接着哭了起来。这一次大部分里楼道的居民都听清了，后半夜啊，哭声停了，这老师才敢继续睡下去。又到了早上，居民们继续讨论这事儿，但已经没有什么结果了，只是觉得事情越来越向诡异而不可控制的方向发展。晚上又有这个女人的声音出现了，这一次没有小孩，没有高跟鞋的声音，反而是这个女的在呐喊，她在叫，有人吗？有人救救我的孩子吗？来人救救我的孩子吧。这哭声啊一直在回绕，说是不仅是那栋楼啊，这栋楼外面的人啊都已经绷紧了神经。第二天居民楼十分安静，这老师呢也去凑热闹看一看，发现一群人围在那儿。说也奇怪，整栋楼里的人啊，就是那个矮楼里的农民啊，生活用品啊什么东西全部都在，只是人一个都找不到。这老师说那栋楼现在还在这儿，但是那些失踪的人到底是真是假，是不是有此事，那他当时太小，现在也无从考证。而这个老师在上高中的时候，他还是遇到了一件奇怪的事情，这一次就是在校园里面的。上高三的时候，那天晚上他正在睡觉，迷迷糊糊之间就听见了有人在哭，这哭声很凄厉，就是从楼下传来，怎么又是哭呀？他一下子就惊醒了，而窗户呢就在旁边，他倒是不敢去看，只是把头蒙在被子里。后面的事情呢，听同学说是当时的老师也听见了哭声，拿着手电筒去查看，这灯光一照过去就看到操场中央有一个女生，那女生就在那儿哭，老师就一点一点靠近，一点一点靠近，想说同学你怎么了？刚靠近不久的时候，
突然间那个女生在那个老师眼前就不见了。第二天呢，老师就叫来几个同学把那地方的土挖开，挖了一定深度之后，看见那个坑里面躺着一个木盒，那个木盒是比较典型的骨灰盒。这个故事不太合理吧，怎么会老师第一反应是挖开这个东西呢？而且去哪儿找这些工具呢？就是随手都能找到带洛阳铲的同学是吗？还是说，哎，你们几个过来，我昨晚见到一个女生在这儿突然间不见了，我们来手刨一下，说不定里面有她的棺材。还是有点说不过去啊，咱们接着讲。下面这个故事来自于公子延生这位观众，照样也是一个比较短的故事。他上高中那会儿啊，第一年分配的宿舍是背阴的，平时啊，就是那种大夏天都见不着太阳，冬天特别冷，就更不用说了，整个夏天啊，都不用开空调的。刚住进来的时候，他就觉得这个宿舍但是太阴了，很不舒服。故事发生的时候就是有一天下午，那时正在放假，宿舍的人呢就走完了，剩他自己一个人在屋子里面收拾东西，就是留宿嘛。那个时候比较流行就是贴双眼皮贴，他就贴好了双眼皮贴之后，想要一点一点撕掉那些别的辅佐的一些片片是吧，我也没贴过不知道。正是因为宿舍呀常年不见光，他又懒得开灯，就拿着镜子对着阳台的一点光照着脸在那儿贴。慢慢揭开的时候，揭到一半，突然透过镜子就看见一个小孩。这小孩在哪儿呢？他居然在他们宿舍的吊扇上面趴着，穿着红色的衣服。这小孩看不清脸，但是可以感受到那东西在看着他，而且神情不善。我倒是很少有听说鬼啊在这么高的地方啊，不过在吊扇上面的阿飘，这画面感确实还是挺强的，而且是透过镜子看到，还好我没有装电扇啊。下面这故事来自于，这个字怎么念？他说他是一个新疆人。这个故事他其实是大学时候经历的，之前在基层工作的时候，他就有一天晚上值班，趁着没事就跟一些前辈晚辈啊就砍起这件事儿来，现在呢也分享给我们。其实那天晚上值班也遇到了奇怪的事情，那我们以后再接着把这个坑给填上。今晚我们先讲这个故事里的内容，先吊个胃口，记得点播关注。说是他上大学那会儿，他们隔壁宿舍跟楼上宿舍两个好哥们约好一起去郊游，结果有两个人呢很不幸的溺死了。这两人中啊，其中有一个外号叫大逗逼。这哥们儿啊，前一天晚上还跟他一起吃的饭，一起在感慨啊，那个超电磁炮什么时候出第三季呀，夜里面呢又一起在看世界杯，没想到第二天人就没了。说实话，这种生命的转瞬即逝真的是很让他特别的心痛。而据他同宿舍的哥们儿说呢，那天他们准备出发的时候，校园里面遇见了一只死猫。其他的哥们儿啊只是觉得可怜，但就是这当时出事这两个人呢反复在说，哎呀怎么有死猫呀，不吉利啊，今天出门不爽啊什么什么的。后来他们去了郊外，带队的学长是本地人，找了一处有水有树的地儿，旁边呢就是伊犁河，周围都是采沙船，不是那种什么人迹罕至的地方，也就是说经常会有人来这儿游泳啊，或者是来玩啊郊游什么的，并不是什么危险的地方啊。结果他们在有棵树下又遇见了一只死猫，跟之前一样。这出事的二人呢还在叨叨说，哇怎么又有死猫，今天都什么运气见到这种东西，也太不吉利了。不过当天确实真的特别热，所以那位大逗逼就说，咱下去游个泳吧。怂恿了几个人之后呢，他就首先自告奋勇的跳了下去。这个人呢平常都喜欢逗大家玩，人缘很好，可是这一次是真的溺水了。大家以为还在开玩笑，结果没上来了。这观众说，北方人呢、尤其是像新疆这种内陆地区，真的没有几个人会水性，更不要说水性好能够救人了。其中有一个学长就跳进去捞这个大逗逼，但是自己也没有上来。这两个人就是那天溺死的那两个人。虽然后来有人找了专业的人来捞，但最后所有跑进去救人的唯独这两个人最后没有上来。师哥啊跟着大逗逼沉下去之后，大家都无能为力，所以悻悻地打道回府了。那天他们从学校的侧门回大学里，大学里的流浪猫群呢居然跟着他们跟了一路，不断地在旁边呜呜呜地哭叫。这个场景
他们至今都忘不掉，太过于怪异。夜里，这位观众跟他宿舍一个哥们儿就跑到殡仪馆里面去守夜，发现别的几个哥们儿就是神情特别的不正常，那种特别疲倦、特别困的感觉，就问他们怎么了，说昨天出了事回来之后，那群猫啊跟着我们一起走到了这个宿舍下面，我们晚上睡觉，他们就一个一个在下边哀嚎，在下面哭。大家听过猫叫，尤其是那种晚上的猫叫啊，比如说春天叫春的时候，真的是那个声音感觉让人睡不着觉，心里发毛，就好像是四五个小婴儿在你家楼下一直哭一样。后来呢，这些人都搬到了新的宿舍楼，都不是六人间了。这搬宿舍的过程中，有一天晚上，他们那几个原本隔壁宿舍的就跑去整理一下大逗逼的剩下的一些遗物，而观众几个人呢就没去，早早的睡下了。这一睡下，他就梦到了走掉的那两个人，这两人在他们上铺上面跳来跳去，笑得特别开心。醒来之后啊，这观众说还是当时有一点胆怯的，自己当时有一点被晚上的梦吓得不轻，所以就叫上了一个朋友说我们一起去吃个早餐。这途经篮球场的时候，两个人本来也没有聊什么，这同学突然说，小明啊，昨天晚上我梦见大逗逼在我床上跳来跳去。这观众当时就愣住了，说是这么巧的吗？我觉得吧，这可能就是那个大逗逼还有那个师哥回来看望看望他们了，毕竟搬了宿舍以后就不能在原本旧的地址见到他们了。2016年，这位观众毕业了，参加了工作。2017年的时候，跟几个四川的哥们儿去了游泳馆里面，他是旱鸭子中的旱鸭子，压根儿不会水，但瞅着觉得1.4米的水也太浅了，那肯定跟小孩儿游的，而且碍于面子，所以故意呢就纵身一跃跳进了2米多的池子。这真的是要提醒大家，不会游泳千万不要这么做。这观众一跳进去，当时人生的走马灯啊就已经开始跑出来了。可走马灯里啊，他就看到了，哎，那个隔壁宿舍的哥们儿，那个大逗逼，他又出现了，依然是18-19岁的模样，在对着他笑。不过还好，当时是在游泳馆，他被人救了上来，自此也再也不敢跑到水边玩了。今天最后的故事来自于某这位观众。其实不论是鬼是人还是幻觉什么的，如果一直缠绕着你啊，真的会把你给逼疯的。这个故事给我最大的感受就是这样。这位观众说，他有一个一直跟着他的阿飘，最初是在高一的一天晚上凌晨，他还没有睡觉，一时迷迷糊糊呢就躺在床上看着宿舍，就看见宿舍门开了，走进来一个穿着夏天校服的女孩子，走向他的柜子，打开他柜子乱翻。他还在想，哎，是哪个舍友在偷东西吗？可是盯着他的时候发现，哎，还真不认得这个人。这女的也发现了这位观众，把脸转过来看向他，可是怎么样啊，透着这个月光都看不清这个人的脸。他当时吓得浑身一抖，彻底没睡意了，就跟这个看不清五官甚至是好像没有五官的脸对视了好久。那女的慢慢的不见了，她的白色上衣啊慢慢的褪在打在柜子上的月光，黑色裤子呀慢慢褪在一个深色的行李箱上面。难道是这个观众看错了？但他也不觉得呀，因为他是亲眼看着这个女的走到这个地方开始翻箱倒柜，柜子也确实被人给翻过了。这事儿他一开始没跟谁说，觉得会引起恐慌，再者也是没人信嘛。可后来有一天早上，他的上铺跟他讲了一个很奇怪的事，说是问他昨晚怎么不睡觉，他说我哪有不睡觉。这上铺呢其实前一天晚上就去起夜，起夜的时候下来，他就看见这个观众啊就穿着一个黑色的裤子坐在这床头。他说我昨晚就看见你穿着黑色裤子，你就坐在床上一动不动。可是这观众说，我昨晚穿的是睡裙呀，我也没有起来过呀，我更没有看到你起来。这观众在想，是不是那个女生，那个穿黑裤子白色的夏天校服的女生又回来了呢？觉得是这么一回事之后，这观众请了2天假回去修整修整自己的心态。但是住宿啊更方便他的学习，而且这女的也确实没做什么，他决定2天后又回到住宿，不管这些事了。此后好一段时间都没有见过她，直到有一次高考没考好，
这个观众去了另外一个学校复读。有一天早上，他是面对着墙睡的，就感觉有人很使劲打了一下他屁股。他回头一看，确实好像是有一个穿着校服的人拍了他一下，但是校服不是他现在所在的学校的校服呀。他看了一眼，6:30，时间还早，决定再睡一会儿。等到中午的时候，问舍友是谁叫他起来的，没有一个人承认。他就想，这姑娘又出现了。自此之后，又出现了好几次。那个时候已经还剩几个月就要高考了，本来就焦虑。看着这女生之后，这观众当时整个人已经是神经不大正常了，他就决定去看一下医生。家人呢就带他去看了心理的医生、精神的医生，问他是不是有问题。那医生回答说，确实你们的女儿是有一些精神上、心理上面的疾病。但是他的家人呢还是坚持走了一些别的道路，也就是带他去求了一个大神。那大神呢给他弄了一个开光的麒麟给他带着，但是从此之后又没有见到那个头发披肩穿夏天校服的女孩了。所以这真的是精神疾病吗？故事还没有完。他投稿的时候是大二，开学了，现在应该是大三。在大学期间呢，他的宿舍包他总共是3个人。通常他写作业的时候非常专注，有一天就突然发现非常之安静，他也不知道自己舍友是不是在，就往宿舍其他方向看，看见宿舍里面有一个女生坐在他舍友的椅子上边。他望了一眼，想了没想，心里就默认那是他舍友。毕竟那女的就坐在那啥也不干，低头也不玩手机，斜斜的看着前方。他觉得是不是我舍友失恋啦，或者是什么别的问题，心里面有点落寞，那我还是先不要打扰他了，而且我手套上也有作业对吧，就先做着自己的作业，做着自己的功课。但大概过了1分多钟，他那两个舍友的笑声从宿舍外边传了过来。他看了一眼周围，宿舍里没有人，然后那女的有说有笑的走进来。这观众问，你们去哪儿了？他说，他们刚才去超市了。你们刚才没回来过吗？可两个人都说没有，一直在超市里。这观众就知道这他呀又回来了。他还发了一张照片给我看呢，说是这张照片里面他的眼睛瞳孔里倒映出了一个正在笑着的一个女人的脸。大家一起来看一下，看看是不是有这么一回事。毕竟有人觉得是，有人觉得不是，希望杠精可以离远一点啊，我们客观看待这张照片还有整个故事。好，我怎么老在鼓掌，都怪你们没有投币给我买个金堂木什么的。咱们言归正传呢，今天我们讲了很多校园怪谈，感觉每个学校啊都得有这么一两个呀。你要是不知道，你真的不好意思说你在这学校读过对吧，小学、初中、高中、大学，你的母校里面你总得听说过一两个是吧。其实仔细想想，在象牙塔里面就是熄了灯的教室，大夏天的晚上，几个男男女女抱着西瓜抱着零食围成一团，有人呢可能害怕的瑟瑟发抖，躲在一起讲东讲西，讲这些奇奇怪怪的鬼故事，确实感觉是非常特别的一段体验。不论当时你们讲那个故事多吓人，又或者多虚假，它可能背后啊是你在复习期间那么枯燥的复习期间对学习之外的事情的好奇心，也可能是你后来离开学校之后慢慢日渐在成长中磨灭的想象力。总的来说其实还是非常美好的。那么今天的故事就到这儿，感谢你的收看收听，我们下期再见，拜拜。